在群众游行队伍最前面的是国旗、国徽和国庆年号仪仗方阵。 鲜艳的五星红旗是中华民族的光辉旗帜，神圣的国徽是祖国昌盛、民族团结、人民幸福的象征。1949年到2009年，是伟大祖国翻天覆地、沧桑巨变的60年，是中华民族克服艰难险阻、不断发展进步的60年。 在这个庄严的时刻，让我们向前赴后继的革命先烈和励精图治的开国元勋致敬，向中国共产党领导下波澜壮阔的社会主义革命建设和改革开放功臣模范致敬，向60年来始终与祖国共奋进的伟大人民致敬。 群众游行的奋斗创业主题，方阵中有100名与新中国一起成长的共和国同龄人，悬挂着红星勋章。